4月29日，知名动作女演员惠英红在旺角伦敦大酒楼举办庆功宴。红姐表示，获奖后一直都在开工，没时间庆祝，过几天又要飞往内地，所以趁今天有空设下此宴跟大家相聚。问到获奖后会否增加片酬，红姐就坦言回应指也不会了，我觉得最重要还是一个剧本了。如果剧本好，其实，不加不加那个片酬，其实真的没什么太重要。提到热话剧集《铁探》播出后好评如潮，而惠英红饰演的女总警司万西华更是深入人心。对此，红姐开心表示，演戏多年没试过出外有人喊我角色的名字，去到菜市场也有好多人送蔬菜水果，更爆料前天晚上遛狗时发生了惊魂一幕。前天我晚上收工，我10点多了，我遛狗，我都戴了帽子，然后突然有一个万西华，我都以为他追着我来打或者怎么样，我说啊，什么事，他说我支持你，太棒了，我好高兴啊。对，问到可有信心角逐今年视后宝座，红姐直言有，但获奖并非易事，是需要下苦功的，这样才能得到评委和广大观众的一致认可。信心我一向对自己都很有的，因为我觉得有时候不是单靠运气，如果我没有下苦功，没有去研究好一个角色，观众其实都会看到一个叫什么模式的一个演出。可是我是每次演出我都是用心的，观众其实会感受到，如果不是这样他们也不会喜欢我。非凡娱乐实时报道。